曾被确诊罹患躁郁症的音乐才子谢和弦阿寇，本月八日经报因双向情绪障碍症紧急入院接受治疗，经纪公司宣布他演艺事业全面暂停，让不少粉丝非常担心。昨天14日，西洋情人节，谢和弦发病后首度露面，他表示我会好好的，要粉丝放心，甚至贴出蔡英文总统的照片告白我爱小英。谢和弦日前紧急入院治疗后，昨天终于在 IG 上发声，一连发了约20多则限时动态。住院后的他看起来气色不错，精神也很好。在限时动态中，阿寇不仅和男团911隔空对唱新歌，甚至贴出总统蔡英文表示自己将努力壮大台湾的宣传截图，高喊我爱小英。谢和弦也在贴文中分享那不是雪中红的歌曲 MV， 底下他疑似对妻子或粉丝表示情人节快乐，我会好好的，爱你。他们不少粉丝看完都在底下留言要他加油，希望寇哥早日康复。